辉，很开心认识你。其实我是个很内向害羞的人，有点不自在。但是这样，因为我之前的话是没有吃保健食品的习惯，然后是因为我那时候过了，我大概有时候2天才睡觉，然后有时候都是3餐不正常，日夜又颠倒，早上才睡，人家是天亮起床，对不对？我天亮了啊，终于到我睡觉的时间，因为我之前做大夜班，然后再加上我可能还会忙一些其他的工作兼差，然后那时候就把身体搞差了。那时候去看医生的时候，就是后面这边有一块，那50岁以上的会出现这个就蛇皮，然后它长在我的脖子这边。人家说如果蛇皮严重一点会致命嘛，是，对。然后那时候吃药，这边那时候去吃药也没有用，就是看医生，看台中很有名的皮肤科叫莫差皮肤科。就是看了2个礼拜，他告诉我说，这个药膜会有效哦，结果没有，它就越长越多，一颗累一颗。正常人家一般的是一颗一颗长，我的是一颗上面再加一颗，然后再化脓，化脓里面再长一颗。那时候姐姐看到的时候，她说：“你怎么变这样啊？”然后我的气色又很差哦。那时候他们看到我应该都是整个嘴唇应该都很白，然后每天看起来都是快往生，只剩半条命这样。对，然后后来姐姐就跟我说要喝那个阿寡。它叫橄榄液，然后说你每天喝，就是喝2个瓶来试试看。然后那时候我药就已经虽然有在吃，但是我后来早上一起床就是先喝这个。他说每个人喝完不一样，他喝完会精神很好，但是我喝完第一件事就是倒在床上继续睡，大概可以睡大概10几个小时，因为我平常没有在睡觉。然后他说就是让你就是适当的休息，所以那时候慢慢的大概吃1个礼拜的时候，我这边就开始在结痂，就是没有像上面都是脓。就是开始结痂，然后结痂完那2个礼拜就变这样，这边还有一点点痕迹的，但是就比较舒服。你知道长蛇皮躺在那边很痛你不能躺着睡，因为你碰到伤口很痛，你不碰它也很痛，然后转个头也很痛，你那几天都很痛苦，然后连洗头都很痛苦。人家说你不能洗头哦，不能碰到水，会感染，因为那边已经化了。所以那时候洗头都是这样遮着，然后只有洗前面这里的，然后连洗澡的时候特别小心，因为洗脖子怕喷到嘛。你就会只能慢慢的洗，为什么？我家厕所又很小，大概才这样而已，然后就躲在里面慢慢洗很久，就觉得为什么要那么艰辛这样子。然后现在就是有在喝阿寡，我就每天都会喝嘛。喝完之后，我现在就是脸比较红润一点。再来就是我的黑眼圈没有以前那么深，我真的是眼袋这边很深。大概就是这样，这是我的分享，就是简单的阿寡这样喝下去，就是身体上的改变。如果你们之前就看过我的话，你就会觉得说差很多。因为上次你有看到我，对不对？今天气色对，好很多，而且我之前还会吐血。对，这个很少人会知道，但是我之前吐血，我身边的朋友都知道。我去，你们有听过荣总，对不对？然后那个台中最有名的就是中国医药大学，然后还有那个叫什么仁爱医院，然后还有澄清，这4间算中部蛮大间的医院，我都去检查过了。我都跟他说，医生说你吐血，你吐的是什么颜色？我说鲜红色。他说你会不会是胃出问题？结果我去照了胃镜对了，这就是胃食道逆流跟胃溃疡嘛，这是很正常的在我身上。然后后来就是去看说他吐血不是因为胃的关系，因为颜色不一样，从胃出来的会是深红色，但是我吐血型。后来又去检查照有的没的，然后人家医生说你真的会吐血吗？会不会是骗人的？结果刚好那时候他问诊的时候，刚好1口，我就把那个垃圾桶拉过来，啪，吐一口给他看。医生，荣总的医生瞬间不讲话，他说：“我先开个药嘛，你回去试试看。吃完1个礼拜有好转你再回来拿药。没有的话，我们再约时间再做检查啦。”然后我每间医院的检查都做过了，抽血每次都抽我8管，也没有什么用。然后现在就是有改善之后，应该说人的身体营养很重要，休息很重要。你补充好你的营养之后，你其实很多的疾病会慢慢的减少。虽然不能说，我现在吐血是没有在吐的，因为我还蛮开心的。不过你知道吗？每次吃饭吃一半，你喝水完全嘴巴那个血的味道，其实血的味道很恶心，就是铁生锈的味道，然后都在你的嘴巴里面，真的。然后那口气也不清新。然后人家说：“你讲冰了。”我之前骑摩托车走在路上，就一口血上来，又不能吞下去太大口。就忍住路边，然后旁边阿婆还问我说：“少年你要少年就吃冰冷吗？”我说：“没啦，拍谁啦？嘿啊，吃冰冷。”不好意思，真的是吃冰冷。我怎么会跟阿婆说拍谁我吐血？他会吓死这样子。
反正现在的好转就是鼻舌也好转，然后再来就是我精神好很多。大概我吃阿垮的时间大概1个月多而已，所以它的改善还蛮大。然后这就是我的分享，不好意思哦，浪费你的时间。